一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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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，快到超市了。爸爸妈妈，那一往个旁边走。那一个是不是把小悠悠长大了，自己买菜呢，给妈妈提菜呢，是不是？哟，真棒！提回家啊，听见没有？跟妈妈说你买了啥？跟大家说你买了啥？咱们买了什么呀？哎，妈妈哎，买了什么？你先回答我的问题。买了肉、还有什么？萝卜。回家喽！看看悠悠多能干呀，都不用妈妈提菜了，自己都能提着了，是不是悠悠？回家了。泡完了以后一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豪豪。刚才买了一个大白萝卜回来，准备熬点萝卜水喝。俗话说得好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这句话说的还是特别有道理的。吃应季的水果可以就是说，对身体也好。其实这个萝卜呢，它可以这个萝卜水呢，可以预防感冒，而且呢，对咳嗽这个症状呢，可以有很好的一个缓解的作用。我现在呢，把这个熬萝卜水的这个方法呢，给大家说一下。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呢，把切好的白萝卜呢，冷水下锅，萝卜块倒入这个锅中，盖上盖子给它煮开。好，看一下，现在这个萝卜水已经烧开了，然后加入少许的冰糖放进去，拿个勺子给它搅拌一下。继续给它炖个10分钟左右，就可以，这个萝卜水就可以盛出来喝了。萝卜水熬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做法简单，然后呢比较实用。没事的时候，大家可以多喝点这个萝卜水，对这个身体特别有好处。冬天多喝点这个萝卜水，可以减少这个感冒的这个几率，特别是对这个咳嗽，大人小孩呢，喝这个萝卜水也特别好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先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再见。